你睡觉时是不是也会像这样子打鼾呢？有医师收治健康状况良好的45岁女性，平常体检都没有糖尿病、高血压或其他慢性病，只有睡觉会打鼾。医师就发现这名病患颈动脉内周膜增厚、粥状硬化，进一步检查才确诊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中风、脑血管疾病的发生率是一般人的3到4倍。睡眠的时候，如果常常会有缺氧的状况，它会引发高血压的情形，所以这也就是我们跟睡眠有关的另外一个重要的议题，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但鼾声怎么会跟颈动脉硬化有关呢？医师解释，中高频的鼾声来自扁条线侧咽壁、舌根及喉部的阻塞。当这些部位局部缺氧时，鼾声会产生能量振动，造成动脉内皮受伤，而且还会增加胆固醇附着管壁的机会，所以才说会导致动脉变厚硬化。当然，天气在改变的时候，特别是冬天，的确是心血管、脑血管疾病的几率会上升。医师提醒，冬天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好发季节，患者会比平常还多2到3成，一个晚上可能就会有几百次的缺氧。除了白天容易累之外，也会并发头痛、高血压与中风。建议睡觉时就要做好保暖，外出时多多围上围巾，加强颈部保暖，避免直接与冷风接触。毕竟颈椎内有脊髓、血管跟神经，做好保暖防护才能降低溺病风险。TVB 的新闻林亚楠、杨雅玲台北报道。